是轻描淡写告诉你我的愿望，也给你千言万语都说不尽的目光。这世界总有人在忙忙碌碌寻宝藏，长桥上，人如海，车成行。你笑得像光芒，蓦然把我照亮。风轻扬，夏未央，林荫路，单车响。原来所谓爱情是这模样。就承认一笑倾城，一见自难忘。说什么情深似海，我却不敢当。最浪漫不过与你并肩看夕阳，我心之所向，想和你游四方，赏金鱼的风光。想和你铺纸笔写余生的篇章，笑与泪都分享，管情节多跌宕，我们不散场。来了来了，哎呀，谁呀 ？Q， 你怎么来了？来走后门。啊？这么乱？这不刚搬进来没几天吗？还没来得及收拾呢。哎，你怎么知道我住这儿啊？什么都没有啊。你在干嘛？穿好衣服，去超市，照着纸张东西买。炒锅、平底锅、电饭锅、锅铲、电饼铛、秤。啊，酱油、玉米油、鸡精。你这是要在我家做饭呀？嗯。那我去超市，你呢？洗菜。电饼铛是什么呀？锅铲买木的还是铁的还是不锈钢的呀？我陪你一起去吧。锅筷刚买，需要清洗，可能会时间比较久。你自己打发时间，两小时后出来吃饭。这也太奇怪了，会不会我睡醒了他就不见了？哇，好香啊！蛋黄焗鸡翅。炒螃蟹，水煮鱼片，炒年糕，鱼香茄子，都是我爱吃的。洗手。好吃吗？太好吃了！喂，柯老，你太贤惠了，谁能想到啊，这首屈一指的黑客，曾经居然是厨师啊！这也太传奇了吧！这么一比的话，突然间感觉自己有那么一点点 low low 的。哎，柯老，
你哪个大学毕业的？9年制义务教育。啊？14岁的时候，家里就没人了，没钱，念不下去。啊，那个，你现在不挺好的吗？你现在比我们这盘正牌大学生强多了吧？虽然说你可能输给老三过，但那绝对不是实力问题，那是你人品高尚。我知道。那我也就是客气一下。好爽啊，好幸福啊。我打算住下来。啊？饭我做，碗我刷，地我拖，衣服我洗，我什么都会干。你要不要我住下来？哎呀，人家能洗衣做饭刷牙扫地，你能吗？你能吗？我这么宝贵的手，当然是不能干这些粗活了。不能就闭嘴，赶紧上车，走，出发了，快！走了，你们先走，我去接微微。一起去啊！车，哎，你们这阵仗也太大了吧！他们硬要跟来，早知道我自己去公司集合了，这也太引人注目了。放心，应该不会比公婆送上学更引人注目。说的真有道理，不过这都是谁干的？安全带。轻轻地附和。
了？车没油了吗？我忽然想到，他们只知道哪座山，不知道具体山里什么地方。让他们等着，这两天我们独处的时间可能不多。我没关系啊，大家一起玩挺开心的。我的意思是，什么情况？打不通电话呀、啊！通电话，再拨一个。啊，通了吗？来喽！哎，来喽！哎呀，大哥，你总算来了！你怎么回事？打你电话也不接，开台那么慢。哎，师妹，你怎么了？脸怎么那么红啊？刚才手机没信号，走吧。走，来，走。哇塞塞塞，这里的空气好清新呐、啊，有没有？哎，这里的游泳池好大呀！哦，老三，什么时候发现这么好的地儿啊？一不小心就发现了。微微先选房间，其他的。你们自己选。OK， 好嘞。哎，不行不行，我先住好了，我得住对游泳池房间，你们谁都不能跟我抢啊！哎，别抢。K.O. 师兄他们在游泳呢，不去看一眼吗？谁告诉你在海边长大的就一定会游泳啊？我呀，其实只会吃鱼。啊，好吧。行了，就这样吧，咱们去看游泳吧。这个是你逼我去的。行了行了，走吧走吧，我逼你去的，走，开游泳去。呜，嗯，喂，你们这么游过来游过去，游过来游过去，有什么意思啊？比赛一场，哎，让他们两个比赛一场怎么样？别怪我没提醒你们啊，老三可是校际联赛的游泳冠军。切，懂不懂什么叫做人外有人山外有山呀？啊，看这身材，这一看就是天生的冠军坯子，有没有？身材啊，梅哥，你果然是慧眼如炬啊。那当然。美人师兄，有人夸 KO， 你怎么这么得意啊？要你管。来一场，请。One two， 来吧来吧来吧，下注下注。我赌大神。我赌 KO。我当裁判。好，来吧。嗯。准备好了吗？预备。老三获胜。美人师兄，我赢了。不算不算，再来一局，再来一局，我一定赢。还来啊？再来一局。不赢的话，我没心思烧烤。好，
预备。是你先选的，这回我先，我选老三赢。那我只能选 KO 了。嗯哼，这个手感很好。没有啊。你没赌我赢，我本来是想赌你的，可是美人师兄先压了你，我只能压 KO 了。老三，你是不是放水了？KO 说他赢了才有心情烧烤。哎，他这是生气了？是啊，你居然不信任他。你快去劝劝他，他要是不给我们烧烤怎么办？快去啊！包在我身上 ，KO。哎，坐好了，来，来，哎，鱼好了，鱼好了，鱼来喽！鱼，哎，真凶狠了啊！哎，我真心觉着 KO 当程序员啊，就白瞎了。他呀就应该当一个烧烤店老板，绝对比现在有前途。对，对啊，没错没错 ，KO 师兄，你还是作为老本行吧。不行。哎，老板，你是不放人吗？在外面吃太麻烦，可以在公司弄个厨房。老三，你够狠啊，这可叫一鸡两吃是吧？梅哥，人家都吃着碗里的，看着锅里的，你这是要把人厨师给吃了吧？鸡腿儿，我在看我的鸡腿儿。KO，你烤的太慢了吧？哦，鸡腿来了！鸡腿来了！我的鸡腿，我的，我的鸡腿，哎，我听半天了，这都快跟我姓了，我的鸡腿。保护一下，保护一下，这个鸡腿先削了，得削背鸡腿。嗯，不错不错呀，是好鸡腿。拿了，你们这群坏人。我这么壮硕，我一个鸡腿儿没抢。你们这群人是看着吃的武力值爆表啊！不是 KO 你考得太慢了，还有你们太没有秩序了。我建议咱们定个规则来分配。哎，不如我们靠实力，石头剪刀布，谁赢谁先吃。那叫实力吗？那叫运气。再说了，石头剪刀布那么快，玩一百把，这一个鸡腿还没考好呢。就是，哎，我有个建议啊。我觉得啊，我们可以去倩女里 PK， 大家都有账号呗，对吧？谁赢了谁先吃，这总靠实力说话了吧？游戏宅男，你跟我真人 PK 啊？怎么真人 PK 啊？三嫂还在这儿呢，你看她那贪吃样，不带她她能乐意？这是在网游 PK， 我要跟大神一组。嗯，提醒我了啊，玩游戏不能带老三。要不然鸡腿全没得吃了，就是，同意同意啊。那我吃什么？你可以让三嫂帮你赢啊。就这么定了，赶紧走去。哎，大家都不带一个服务器，怎么打？这样吧，都来我们服，然后用我们的号，我来统计战绩，轮流 PK。我要用大神的号。行啊，三嫂，要用自己不熟悉的号。地狱无门，你偏来一闯，你是自寻死路啊！还没玩，你们怎么知道我会输啊？来一把。
一个鸡腿。再来一局。我站住指导。你站住指导，我不玩了。哎呦喂，只要大神动动口，你就不敢打了。哎，我说愚公，你这一眼就被看穿了啊，好羞耻啊，愚公，是不是男人啊？闭嘴。来就来，来。定风波，魂罗衣，水云游，跳上比武台，秦平乐加曲，服务取胜。哇塞！乌云居然能跟上萧哥的速度！哎呀，有人要挂喽，要挂了！生生吧，好合照必输。哇塞！鱼半山。扣一个鸡腿，怎么扣一鸡腿啊？当然了，那你输给两个人了。混蛋，我打死你！我扣一鸡腿。玩你！哎，摄影三嫂，把你的号借给我下载，我没玩过你的职业呢。好啊，那你等一下，我登录一下我账号。好。好了吗，三嫂？你等一下，我看一下信。哦。芦苇微微，收到这封信，你大概会很奇怪吧？其实我也没想到，在告别《倩女幽魂》前，最后一封信，居然是发给你。你不用觉得困扰，我是来道别的，没有别的意思。有些事情憋在心里，不知道跟谁说才好。你就当我找了个树洞吧。我甄少祥一直游手好闲，没正经做过什么事。这次也是受了刺激，才决定去做游戏开发。没想到却真的来了兴趣。虽然我资历浅，经验少，但我是尽了最大的努力。其实我做好了失败的准备，只是没想到败得这么不光彩。如果我说那些见不得人的手段我根本不知情，不知你会否相信呢？尽管如此，我依然很惭愧。现在萧奈肯定很看不起我吧。说到底，如果我真的有本事，我父亲用不着耍那些见不得人的手段。这个游戏我玩了几年，现在就觉得再也没法待下去了。每次登录游戏，都好像在提醒我这段不光彩的经历。所以，我打算认真学点东西。这个，也许还要感谢你和萧奈。最后麻烦你转告萧奈，我早晚有一天会做出比他更好的游戏来。加油。恭候萧奈。哎呦，好了没有，三嫂？话都谢了，好啦，你用吧。好，为了 KO 的鸡腿，先跟我来啊！我来，你是吧？嗯，来。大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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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啦，我现在来宣布一下比赛结果。微微师妹，鸡腿三个，羊肉串十个，掌声！来来，一起吃。鸡翅一对，鱼半山一个都没有，欠一个鸡腿儿，太不科学了！我到现在什么都没吃着呢，你们也不知道给我一个啊？那给你，谢谢。我们出去走走。大哥，我连晚饭都没吃呢，你还去约会啊？
再待下去，你要饿着肚子过夜了。那，这里好像游戏里的落霞峰啊。所以带你过来看看。我突然想到，新倩女幽魂推出之后，倩女一里的人会不会越来越少，最后停止运行了？不会，应该会一直运营下去。可是新倩女会带走很多人，如果人数越来越少，封腾会关闭服务器吧？新游戏再好，也有替代不了旧游戏的地方。不会所有人都离开，而且我记得，当初封腾承诺过，永久运营。话是这么说，可是以前也有说永久运营，最后却关闭的游戏啊。长乐不敢保证，不过等到我们孩子能玩游戏，应该没问题。孩子？对。至少要带他到朱雀桥下，告诉他我们在那里说的第一句话。一笑奈何兄，你叫我，跟我结成小侣。结吧，我们一起到三生石。这件事本该你来处理，不过世界上关注的人太多，我想还是速战速决为好。那我们一起闯荡江湖，做一对江湖野鸳鸯。野鸳鸯？我记得我们明媒正娶拜过堂。萧师兄，好巧啊。不巧，我在等你。我突然觉得，我刚刚纠结了半天的问题，一点都不重要了。就算哪天这个游戏关闭了，可是我们一起看过的风景，一起做过的事，那些记忆并不会因为数据的消失而消失。我会一直记在心里。你呢？我一定记性比你好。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今天呢我们请来的嘉宾有点特殊啊，对于传统的观众朋友来说呢，他还是比较陌生的。他最近在这个游戏圈里面呢是个风云人物，我们新倩女幽魂的总策划萧奈，我们掌声欢迎。大家好。首先要恭喜你啊，这个手游和端游双双获得国际大奖。谢谢。这两款游戏呢，除了口碑上的胜利啊，在这个商业上的成就也是非常令人瞩目的。我刚刚看到这个数据上显示，你们这款手游现在每个月有2亿的流水啊，这对于手游来说现在是非常难得的一个成绩啊。而且这个端游的在线人数也是破纪录的。那你在做这两款游戏的时候，有想过会有这么大的成功吗？我们团队策划两款游戏的时候，还都是在校学生，
那个时候的端游和手游没有现在这么火热，所以我们完全没有想过如何在商业上取得成功，只是为了表达一些自己对于游戏的想法。哇，真的很棒啊！一款手游，一款端游，让你们公司一跃成为了这个游戏界最有投资价值的公司。那据说这个风腾要收购之一是真的吗？我们和风腾会有一些产品方面的合作，资本层面没有涉及。那我们来说个题外话，都说这个游戏圈里面素来有吐槽这个主创的传统，但是因为您的颜值特别特别高，所以呢这些玩家对您是只夸不骂，你听过这个说法吗？我当然是觉得我们游戏有趣，大家才会手下留情。在这提醒大家，金倩女是我们和风腾集团联合出品，风腾的总裁就叫风腾，非常好记。这是祸水东引啊，不过我得说干得好。那你现在除了这个新倩女幽魂之外，还会接下来推出其他的游戏吗？暂时没有开发其他游戏的计划，十一科技接下来的方向是网络安全。大神真的是帅一万年，感觉现在帅到全世界去了，突然有点舍不得，怎么办呀？微微都没舍不得，你舍不得个鬼呀？谁说我舍得了？不许看！哎呀，太小气了，看一下。就知道拦着我们，有本事让你家大神别上访谈哟。之前梦游江湖手游发布会都已经曝光过了，拦着也没有用啊。你别说，你还真想过啊！太小气了吧你。那据说你们这个公司这个游戏非常受女性的欢迎啊，但是你们公司的这些成员都是男性，那你是如何做出让女生这么受欢迎的游戏呢？这是误传，我的未婚妻也在我们的团队。未婚妻？快说，你瞒着我们做什么了？怎么突然就未婚妻了？我也不知道。我少骗人了，大神给你求婚了？没有。等一下，难道毕业了，我直接到你公司上班吗？不然。我在你公司都实习两个暑假了，实习工资从来都没有拿到过。哦。哦是什么意思啊？意思是，要钱没有，要人一个。哼，这也行？你家大神真是还没见面就女朋友了，还没求婚就未婚妻了，真是几年如一日的阴险。微微啊，真的不是我担心你，你说你斗智呢，你肯定是斗不过你家大神；打架呢，肯定也打不过大神。你这以后家庭地位可怎么办呀？我家大神才不打架呢。蠢。我说的是那种打架嘛，二喜，你学士服换好了没有啊？我不等你了。等一下，我再擦个散粉就好了。你快点，二喜。快点。没事，摄影老师不会放过他的。有没有点审美啊？这么老不是挺好看的吗？来，大家集合一下。那个老师，我们先坐下。我帽子歪了。哎，那个中间男同学，高个那个，你，对，就你，到那个边上去。对，好。哎，那个穿花衣服那女生，你把你那个衣服给我藏一藏。哎，好。就不能有点不一样的青春吗？
来来来，准备好了，三、二、一。你们看哪儿呢？看我这儿，你看那边干嘛呀？哎，那帅哥，你左树后边。来来，看这儿啊，三、二、一。好，来，我们来第二张，第二张咱们搞怪一点啊，准备好了吗？三、二、一，很好。咱们第三张把那个帽子全都扬起来，抛起来啊！来，三、二、一。来啊！帮我捡帽子，快去！帮我捡帽子啊！小玲，哎，你来了！哎，给我们拍照！别拍了，别拍了啊！哎呀！别拍了啊！你们腿好肉啊！光芒万丈的肖先生，我的舍友想找你一起合影，不知道你愿不愿意啊？合影？这个要问我女朋友。不是未婚妻吗？抱歉，口误，是要问我的未婚妻愿不愿意。好吧，可以可以，走。干嘛？给你们俩照。哎，大神来了！大神，我要跟你拍个合照。微微，快点，我们也要拍。来，一、二、三。好了。大叔，你给我们拍个合影，赶紧的，赶紧的，四个人，快点，快点！来来，哎，我这一、二、三。新的，不就拍了200张吗？就没耐心了，自己拍。This is my friend. Please with me a minute. I said, "This unfamiliar student, can you please from the top? Don't hurt our school's image." What does that mean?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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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What does that mean?我们堂堂外文系的才子，就给老外当个导游呀？导游？我是在陪同商务访华团的外宾。哦，原来你连导游都不如，就是个跟班的。Hello, nice to meet you. I'm Zhao Tuxi. Hello, nice to meet you too. You're such a lovely girl.Thank you, thank you. 听见了吗？人家夸我可爱呢。我看啊，也不用你帮我拍照了。哎呀，你那狭窄的小心灵，拍不出我十分之一的美貌。图还必照，你自己小心点吧。哎，你说谁小心一点？你小心点啊！哎哎哎！
très romantique.要不要把二喜抢回来啊？你是不是有点傻？你难道感受不到二喜跟曹光之间那种粉嘟嘟的氛围吗？这是爱情萌芽的经典桥段。This is my best friend. 水滴在我的外套，思念浸透我的衣角，你给的暗号微微一笑，出现的刚刚好，擦肩而过你的发梢，像是春风吹绿青草，浪漫在发酵，只愿为你赶走所有烦恼，带你的叫听你的心跳，想给你一个拥抱，让全世界知道，遇见你我才知道你对我多重要，没有人能感觉到你最甜美的笑，我再不用把别人寻找，因为我已经找到，我们的缘分刚好不许别人打扰，爱情的美妙只有我们知道，紧紧围绕你每分每秒，你对我多么重要，擦肩而过你的发梢，像是春风吹绿青草，浪漫在发酵，只愿为你赶走所有烦恼。